鹧鸪天，宋·范成大。修武银雕小契丹，满堂宾客尽关山。从今袅袅盈盈处，谁复端端正正看？磨泪易，写愁难，潇湘江上竹枝斑。碧云日暮无书记，寥落烟中一雁寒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不要再舞那穿着银灰色貂皮衣服的小契丹了，满堂宾客完全来自边防前线，从此以后谁还能认真欣赏这美妙的舞姿呢？表演是模仿流泪容易，要抒发悲愁就难了。潇湘江上的斑竹枝，人们容易看到上面斑斑泪痕，这泪痕所表示的内心无比痛苦，就不是那么容易理解的了。日后我在寂寞的旅途中想念你们，而得不到你们的书信时，大概只能空对着那横空的孤雁了。